饶命啊，大人！黑龙刀正在将近制造。哼！住手！时机还有用。记住，你能活着，全靠哥哥的仁慈。庄光大人，黑龙刀早就完成，为什么瞒着不让他出战呢？这我可不清楚。不过，那群风神小队可是我的游戏对手。影子变身术，你是森龙大圣？好玩吗？你怎么会在这儿？你们不是在宇宙群岛找风神金木的吗？是我把恶龙四圣召回来的，之后的行动他们不可或缺。跟某些无能的家伙不一样，我们可是专职高难度任务的精锐。你三龙大圣可别让我失望。大人放心，恶龙四圣是不会输的，我的游戏保证精彩。大树所在的整片区域都被浓雾包围，啊，这雾一定超麻烦。飞燕旋刃，训练结束。要打败虫瓶，这还远远不够。下一个。不行不行，招不是这么出的。看好了。哇，好厉害！队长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首先，当然是我够强。其次，这里头有个很关键的诀窍，那就是小扎，雷雨，调查迷雾的杨天有情况。我左看右看，上看下看都没有，就前面突然有雾，太奇怪了吧？要抵达大树，我们就必须穿过浓雾。只是，笑笑，收到，冲锋，冲锋。江宇，这什么情况？这片浓雾蕴含一股特殊能量，会把接触到的东西通通转移出去。特殊能量是风神金木？这简单，正面不行，我们就从上面绕进去嘛。好主意，来，伸手。看来要找到风神金木，我们只能先破解浓雾。这附近有个村子，也许会有线索。先过去看看。喂，你们过分了！这些青色的金属，我怎么好像在哪见过？对了，是青铜弓。热血小子，你到处乱跑，小心迷路回不来。怎么可能，我又不是小孩。抱歉啊，村长，我们继续。你说浓雾跟大树没关系？对，那只是一棵吸收了能量变大的普通大树。浓雾真正在保护的是青铜古国那荒废的王城。青铜古国？数百年前，青铜王依靠一块神秘的花形积木建立了王国，凭借他的力量，青铜国在荒漠之星留下了数不尽的辉煌。花形积木是风神积木？
然而某一天，积木不再发出力量，青铜国在一夜之间消失。已经老迈的青铜王将积木藏在王城，并且布下了只有被选中成为能量继承者的人才能破除的迷雾。继承者在那山上有个洞窟，里头有一把帝王剑，拔出它的人就是被选中的继承者。见证继承者诞生就是我们青铜国后裔的使命，可这百年却从未有人成功。唉，又是一件麻烦事。放心放心，嘿嘿嘿，老爷爷，那是因为我没来。区区一把剑我拔不出，我喊金神还拔不出吗？这继承者我李小扎当定了。嘟嘟嘟，嘿嘿。这拔剑就拔剑，整这么多岔道干什么？我们分头行动。嗯，天眼战车。啊，小扎加油，我精神上支持你啊。哎，江宇，你去哪儿？回去啊，这就三条路，肯定你们三个去嘛。少来。你跟我一起走。不要，我老人家怕黑啊。这下游戏可就更有趣了。杨天，啊，怎么回事？你被敌人袭击了。敌人就是我。变身术吗？天眼，太慢了。好玩，下一个。好麻烦，好累啊。啊，江鱼，我都背你了，你还好意思说累？当然，你以为背背就不累吗？很辛苦的。好，我佩服你，不愧是灵龟新人，脸皮真厚。谢谢，继续走吧，不过记着背稳一点。好。李小扎，江鱼，队长。敌人出现了，我根本不是他的对手，人家好怕怕哦。你好怕怕？不行吗？人家可是女孩子，快扶我起来啦。奇怪，我的演技可是影帝级别，不可能会有破绽。我问你，他多少岁？这我现在太害怕了，反正我们差不多大嘛。火天觉醒。怎么了？我76岁。什么？你这家伙才不是队长，看招。有点本事啊，居然看穿了我完美的变身。不过，游戏还没完呢。给我站住。找到了。果然是我，哪里跑？停！你们什么情况？这家伙是恶龙人，他会变成别人的样子。
不，队长，他才是敌人。你这山寨货居然敢变成我的样子！你才山寨货，我可是货真价实的李小渣。闭嘴，看我把你打回原形！只能按我说才对。我是真的，我才是真的，我是，我才是真的。你这山寨货，你才冒牌货，都给我住手！我已经知道了，假的就是你。也就是说，敌人就是你，郑爷太乱来了。雷鸟战甲，来吧！少得意，我可是恶龙四圣。不会吧？就这？小封印，风雷合一，黄金锤，呀呀！给我记好了，我的名字叫雷雨。队长，这就是我说的诀窍，别怕弄错，干了再说。这，好吧，我去拔剑了。